老头刚洗完车，却沾上鸟屎，可突然天空中自由落体一个人，直接砸在老头的引擎盖上。突然间，交通瘫痪，几辆汽车撞在一起。原来是飞机上的犯人将被劫持的飞机信息写在尸体上，通过这种快速的方式传递给垃圾警探。今天带来这部警示后人不要乱搭飞机的高分动作电影《空中监狱》。没有比他再惨的父亲了。卡麦隆是刚刚退役的美国突击队士兵，他本幸福的与妻子和即将要出生的孩子相聚，可没想到却遇见酒后的混混挑衅。就在两个人一脸幸福的准备回家时，一而再再而三的混混们再次出现，卡麦隆处于被动，和3个人打了起来。可结果却不幸不小心干掉了挑事的混混，因为过失杀人罪，他被判入狱，刑期大概7到10年。狱中的卡麦隆和妻子女儿的通信，成为他憧憬未来最大的动力。他努力让自己的身体越来越强，虽然身处危险，却依然觉得自己是世界上最幸福的男人。女儿一天天长大，开始期待父亲赶快回家。这一天，卡麦隆准备好女儿的生日礼物，因为他获得假释了。为了更快的回到家为女儿过生日，卡麦隆放弃大巴，申请搭上了一架运送重刑犯人的飞机。可是这架飞机重恶云集，押送的都是杀人不眨眼的恶魔。有黑人游击队的前任首领琼斯，他曾炸毁全美枪械协会，甚至有明星在电影中扮演他。塞勒斯·葛森外号致命病毒，39岁坐了25年牢。可怕的是，他获得2个学位，包括法学士，曾干掉了11名老友，引起3次暴动，越狱2次。总之，这趟空中监狱都是犯人中的天花板。唯独卡麦隆，他获得假释，搭乘便机，急着为女儿过生日。飞机上安排了1名卧底警察，缉毒局长亲自将手枪放在他身上。然而在飞机起飞后，2个被关在单独笼子里的重刑犯分别取出藏在老茧里的大头针。没错，他们正在共同策划一场越狱行动。取出大头针后，各自打开自己的手铐。飞机冲破云层，小黑打了个饱嗝，从自己的嘴里拉出长长的线。卡麦隆看得直恶心，原来是一小罐易燃液体和1根火柴。和大哥确认过眼神后，他将液体洒向邻座的印第安酋长，然后将其点燃。犯人瞬间着起了大火，警员们迅速开始执行灭火行动。就在这时，小黑趁机偷走女警身上的牢房钥匙，他打开重刑犯人的单间。飞机上突然暴乱，2名重刑犯纷纷逃出。塞勒斯跑到驾驶舱控制了副机长，并夺取了他的手枪，将其干掉。短短几十秒，他控制了整架飞机，然后威胁机长按他的计划行事，否则就让机长的尸体被苍蝇叮咬。塞勒斯控制了整架飞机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welcome to Con Air。倒霉蛋卡麦隆眼角处不由得挤出泪水。仅有的1位女警被铐在笼子上，塞勒斯放出另1名可怕的重刑犯。这个男人是个强奸杀人犯，囚犯自由后，他迫不及待对女警下手。这时卡麦隆起身救下女警，并和强尼开始单挑。飞机上的老大塞勒斯赶了过来，现在重要的是越狱，所以他警告唐尼，如果在飞机上乱来，就把他从高空扔下去。接着他将女警关进牢笼。为了计划顺利进行，他们要降落卡森市，在那个机场需要下去